月薪10万，牛市来了，券商薪资果然大涨，中金公司亮了。记者以今年上半年业绩排名前10的券商为统计样本后发现，在业绩向好之下，上半年券商发起钱来也毫不手软，涨薪成为主基调，10家中有8家工资实现上涨。不仅上半年券商涨薪明显，从目前情况来看，下半年券商薪酬也有一定保证。从38家上市券商7月份公布的月报数据来看，7月市场交投情绪被点燃，成交量暴增，直接利好券商各项业务业绩，特别是自营、经纪和投行业务。有券商指出，若持续保持当前市场热度，在风险偏好不断提升的背景下，券商板块有望迎来戴维斯双击，券商业绩全年有望大超预期。同比来看，10家券商上半年营收均实现了增长，其中3家同比增幅超过50%，分别为中信建投、中国银河和中金公司，同比增幅分别为67.63%、52.2%和50.3%。